哇塞哇塞！好友要送我礼物了，是什么呢？竟然是龙卷风 ！OMG！ 好友真有实力！哇塞哇塞！好友要送我礼物了，是什么呢？竟然是龙卷风 ！OMG！ 好友真有实力！最近一直送我东西。吃饱喝足，才有力气去见大海。谢谢好友，赶快换上看看。而且这已经是他送我的第4样东西了。走喽！哎，这里是要跳下去用看看技能。哇塞哇塞，真的好帅！嘻嘻，大家拜拜。